国际知名设计师 Ralph Simons 2013秋冬女装秀将超现实主义和普普艺术的中心思想呈现在如梦境般的秀场中。玛格丽特式的云彩反射在巨大的景象空间，结合了记忆和渴望，为全新一季的成衣系列交织出梦境般的高潮。设计师透过 Andy Warhol 早期的手绘图，将50年代中经典印花及刺绣的时装配件风格再度完美呈现。Warhol 的蜘蛛网似的斜状图案刺绣也出现在包包的浮雕装饰设计中。女性肖像在装饰裙装或紧身礼服上。Simone 把利用 Warhol 式的图形元素设计的作品称为记忆礼服。她把华丽的丝绸、宽松直筒连衣裙比作剪贴布，因为这些服装上面镶嵌的绣花让人陷入神游遐想的状态。本季的外套将原本的经典 Bar Jacket 重新解构，在拉链的设计上做了更进一层的突破。不同于以往的风格，材质上也选用羊毛丹宁的布料搭配牛津包，赋予视觉上新的响艳，并将千鸟格纹经典元素大量运用在本季羊毛质的紧身上衣上，承袭高级定制服系列的不对称设计概念，并贯穿在秋冬成衣系列中线条和剪裁的多样性。20种代表品牌的经典元素在衣服以手工绣上图案及缝上饰花，是品牌历史中很重要的一个环节。永恒的记忆、思想和情感传达了时间的物换星移和激荡创作灵感的过程。设计师强调永恒记忆的概念及如何为品牌塑造出生动自然的设计创作，将此系列与普普艺术的概念做融合，给予独一无二的视觉意涵。知名婚纱品牌日前与国际知名饭店合作，以顶级海岛婚宴为主题，发表2013顶级定制婚纱暨礼服秀。设计师以古董婚纱为灵感，优雅的线条及浪漫氛围，透过繁复的手工、立裁及创意抓折，呈现多变细节的奢华感。记者会上特地邀请时尚艺人李玉芬化身海洋女神，以一袭水蓝雪纺婚纱气势压轴，甜美造型惊艳全场。我还一直蛮期待，就是海滩型的婚礼。其实我的经纪人他也是在海岛上举办婚礼的，所以对那个印象非常的深刻。那今天自己感觉自己当了那个主角的时候，就又不太一样。加上其实我觉得女生对于婚纱有一定的憧憬，就会想象自己应该以后会穿什么样的婚纱，或者自己设计，或者是对自己一定有那个很幸福的一个幻想。那今天刚好就是真的穿上非常漂亮的礼服，然后一样是比较年轻调的基调，不会太过于华丽，可能是可以带点典雅跟活泼一点。意大利知名品牌延续上一季与 Love 总编辑 Kate Braid 的联名合作，2013秋冬系列大玩多彩斑马纹，男士系列则将多功能与闲适优雅融合。发表会上特别邀请艺人丁春晨与名模 Akimi 完美诠释秋冬系列 look。 今天穿了三套，那其实我觉得三套的风格都不太一样。第一套是比较成熟的西装，然后也是搭配 Hogan 的鞋子。第二套是我穿羽绒衣、羽绒服，就是比较机能性、比较运动感。然后第三套这个呢是比较风衣，就比较英伦，然后可以比较像是走在英国街头上的绅士。所以我觉得三套的感觉就把这一次秋冬的主题都点出来。我自己很喜欢这些动物的皮的包包或是鞋子，因为我觉得它看起来非常的 fashion。 然后我也喜欢今年 winter 的 collection， 因为它是非常的可爱，它不是那个动物的皮而已，它还有那个一些星星的卡通，所以我觉得它们搭配的很可爱，我很喜欢。由皮肤科医师所创建的知名保养品牌日前举办新一代润肤露新品上市记者会，当天现场星光熠熠，邀请多位艺人与保养专家近距离对谈。活动也邀请到戏剧新生代演员简曼书担任特别嘉宾，大方分享养生及创造完美肌肤的秘密。 Robot Kitty 未来乐园以充满科幻未来感的设计元素搭配互动游戏设备，让人亲身体验互动乐趣。
我想每个女孩看到 Hello Kitty 呢，都会觉得好幸福、好开心，就像进入了这个童话的世界一样。所以这次的这个未来乐园呢，有特别不一样的五大游戏区，我们要来请教一下全新。这个五大游戏区呢，其实就在讲述 Kitty 博士呢，他捡到了他的爷爷的一个设计图，所以他去读了工程学系之后，把我们的松山文创园区打造成他的 Robot Kitty 研究所。所有的消费者入场之后呢，就像我们这个研究所里面的研究员要一起跟着我们的 Kitty 博士来共同研发 Robot Kitty。那五大游戏区里面都是透过互动的游戏装置，消费者可以拿着我们的互动晶片或者是我们的公仔，可以来做这样的一个互动游戏的一个闯关。什么叫互动晶片呢？互动晶片我们就可以感应我们五大游戏区里面的游戏机台，那就有点像是打电动一样咯，就可以开始做游戏的一个闯关。那你自己个人你最喜欢什么样的游戏区呢？我自己觉得最有趣的游戏区当然就是维修部，因为就好像你是拿一个这个电极器，然后准备要帮 Kitty 做急救一样，就是你可以拿着电极器，然后你要先做摇晃的一个充电，充电完之后呢，就是用电极器去电击 Kitty 故障的一个地方，然后就可以顺利做闯关的一个动作咯。想一起参与这一场史上最大规模 Kitty 互动特展的观众朋友们，快上节目脸书回答问题，你就有机会哦。